在方程老师要讲的是第十四题。好，十四题的时候 ，m 是实数，然后呢，三的二次方减掉两倍括号 m 加一的乘上三的一次方减掉括号 m 减一等于零。好，那它有两个相异的实根，问你 m 的范围是什么？好，那这个方程式假说有实根，那是 x 的根。好，那我们假设它原本 x 的两个根呢叫阿尔法、贝塔。好，那相异当然这两个不相等。那你发现这里，有一个三的 x 次方，有一个三的二 x 次方，其中三的二 x 次方其实三的 x 括号的二次方，这个乘起来就是三的二 x 次方，所以它可以写成这样。如果这个 y 的话，那这个就是 y 平方，好，那就是 y 平方，所以这个是 y 平方减掉这么多 y， 再减掉括号 m 减一等于零，好，所以是这样子。那你阿尔法、贝塔是 x 的根，那 y 的根在这里是什么？因为 y 的根的话，它是一个二次式，我们比较懂。现在是指数的根比较没那么懂，那二次式的根会比较容易一点。可是 y 的根是什么呢？阿尔法带到 x 是等号成立。那 y 是等于三的 x， 所以这个阿尔法带到 x 地方，那变成 y 就是三的阿尔法次方，还有贝塔带进来就是三的贝塔次方，这个时候带进去等号会成立，所以这个地方带三的阿尔法，等号会成立，就刚好这个变成阿尔法，带贝塔也是一样，三的贝塔也是一样，三的贝塔次方，所以那两根的是三的阿尔法次方跟三的贝塔次方，那不管你这个阿尔法是正的。还是负的，三的几次方永远都是正的，都大的，还记得吗？我们说这个指数函数，只要这个底大于一，那是长这样；啊，底若小于一，那是长这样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它们都在 x 轴上方，都是正数。好，所以这里是两个正根哦，你可以注意到，那是两个正根。所以 y 的根是两个正根。那一个二次式如果有两正根的话，当然你。两根之和，把这两根相加，两个正根相加，负的 a 分之 b， 负的 a 是一，一是这个，负的 a 分之 b， 两个正根相加当然正的要大于。还有两根乘积等于 a 分之 c， 一分之这个，好，一分之 a 分之 c， 那这个也要大于。好，所以这个大于的话，你负二除掉，那要变号，好 ，m 加一变成小于。m 加一应该变成，哦，是不是负负了？我刚刚没看清楚，这奇怪的会过去的变号，这里有一个负号，这里还有一个负号，负负先得正了，所以这个除以二，把它消掉，然后把一移过来 ，m 应该大于负一，好，这得到第四 ，m 大于负一。好，第二个这个负的这个乘一个负号就要变号，所以 m 减一啊，本来大 m 要变小一。把这个变掉 ，m 减一要变小一，然后移过去 m 要小一，好，这个是对的。好，第三个呢，它既然是有两个实数根，所以它的判别式当然也要大于。好，判别式呢是什么呢 ？b 平方减 4ac 这个平方 ，b 平方减掉4乘以一乘以 c， 好。然后这个负负得正，因为平方负负得正。然后这个有四，二的平方就是四，这个四也是，然后把四提出去。好，这边有个四，然后这边 a 加 b 的平方就等于 a 平方加 b 平方加 2ab， 然后这个负负也得正，所以加 m 减一，好，然后你这里有加一减一可以消掉，那就变成里面是 m 平方加 3m， 那这个可以同除以四，把这个四约掉，好，所以变成 m 平方加 3m， 那这个会大于零，把 m 提出来 ，m 乘以三，那 m 加三大于零。然后一个根是负三，一个根是零，然后这个负正，啊，这个好，那它现在是大于零的，所以要找这两块，好，所以这个 m 呢就小于负三或者大于零，好，大于零或者小于负三，好，那把一二三这三个都要成立哦，所以要取重复的部分，那我们取重复的部分，第一个 m 大于负一，好，负一，第二个 m 小于一。好，第二个关于的颜色小于，第三个它大于零或者小于负三，好，大于零或者小于负三，好，三个颜色都有了，应该在这里，所以我们最后的答案就是零到一之间 ，m 就大于小于，看看这样的问题。